封来自舒白的家书捧在手里，让舒荣感到似有千斤之重。这封信他一直切盼着，他渴望着自己为舒白率性而走编织的那些理由都可以用这封家书做出完美的注脚。透过满纸他再熟悉不过的字迹，他想象着舒白在写这封信时的表情，想象着舒白在信里描述的那些情景，那些感动，那些英勇，那些牺牲，想象着舒白身处香木镇之外的大世界里大开眼界之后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他在这种想象中让自己陶醉。虽然舒白在信中除了示歉连一句想念的话都没有，但他仍然感到获得了无比巨大的安慰，而这种安慰只有舒白一个人能够给他。舒荣感到了前所未有的满足，这封短短的家书已经给予了他巨大的力量。这种力量不光能够使他继续支撑起徐家的书香门第，而且还让他切切实实感到了舒白的存在，让他坚信自己的苦守和坚持最终能把舒白换回到香木镇，换回到自己身边。庄子，这板儿姓什么？哎呦，这会儿了您就别管他姓什么了，跟他说这车呀还得快。陆爷不能再快了，翻车了怎么办呢？他妈废话，急茬就是翻了，你得给我快，跟他说再快点。哎，大人能不能再快点啊？哎呦，回来了也不说一声。您是说方爷？哎，少奶奶，这些碟子搁您屋里那大箱子上就会唱戏啊？这些可不是戏。这方爷还真是有心，上京城办事儿都不忘给您带东西。拿到我屋里去吧。要不要现在听听？回头我自己一个人听。这舒白老爷一来信，您脸上就有笑模样了，是吗？就前些日子您，其实看着倒也没啥，但您现在是真有笑模样了。要是舒白的信早来一天就好了，父亲就不用上京城了。倒也是，那信上都说些啥？都好事吧？国事、大事、正事，就是没有好事。反正小翠也不懂，我也懒得懂。去把这些拿到房间里，再把刀家姑娘的盒子拿来。我可不敢拿，那里边有枪。拿着。陪我去趟方家。刀美兰都说什么了？爷，真就两句话。来两句啊。昨天都说了，就是让爷出去说话，说爷躲他。还说什么了？还开了一枪。真的。说了两句话，开了一枪，让徐淑荣叫走半个时辰，就一个人走了。半个镇子的人都看见了。爷，您咋就不相信呢？啊，你信吗？还开枪了？爷，爷，许南少奶奶呢？你说我不在，快去。人进院了。为什么不来呢？爷，整个香木镇的人，徐家、舒荣先生，谁敢拦呢？您说是吧？滚滚滚，都滚！走走走走走。先生，哎，先生，你们不知道参加方爷这脾气，啊，只要一见徐门少奶奶，他就没有脾气了。是啊，
谁敢来询问少奶奶的路，方爷第一个灭谁，还问我们怎么不来？就是，你们这不知道了吧？他们是从小一起长大的交情。我，啥事儿？回来也不说一声。回来跟你说干嘛？说个来信。说啥呀？说京城都是大事儿，大场面。哦。他多待几天再回来。爱回不回。你见舒白了？没有。没有。我见他干什么呀？不是让我这外人别管你们徐家的事儿吗？我忙，忙得很。谢谢张青哥。谢我什么呀？小翠。我替你应承了一件事。窦美兰是吧？道家姑娘人挺好的，对你死心塌地，枪留下来了，人回去等你。这几天你得过去一趟，道个歉，按说好的亲事，把她娶回来。为什么呀？因为我答应她了。我的亲事你答应了？当时你不在，淑荣，我是你哥呀，我比你大呀，这亲事儿你能决定吗？我亲妹妹都不管我呀。这门亲事是你父亲定下来的，你退了，让道家姑娘怎么办？她怎么见人，还怎么过日子？说啊。跟舒白也是这么说的，我就知道。知道。舒白的信根本就不是走的邮路，哪有信封上写着徐淑荣亲戚就能从京城寄到易水香木镇的？给我搬个座呗，就让我这么站着。嚯，徐家少奶奶有气派，连徐家的丫鬟也摆这么大的谱哈。小的，哎，给这姑娘拿个座去。哎，得嘞。姑奶奶，座马上就到，您等会儿啊。你要是成亲，我心里就踏实了。难不成让道家的姑娘再来找你一趟？来就来呗，大不了再放两枪。长青哥，你到底要干什么？你今天来就为这亲事儿？上回翟振东打这个枪的时候，你对我说的话还记得吗？记得。你说错了，我跟舒白的姻缘是定下的，但也是我们两个自己愿意的。我们从小在书馆的一张桌子上读书，一起挨先生的板子，一个饭桌上吃饭，一个院子长大。你是外人这句话听着是生分，但你的确不是徐门中人，怎么能明白我想舒白和舒白想我的心思呢？我不是怕你受委屈，你不是我妹妹。我是啊，
如果有一天我跟舒白做不成夫妻了，我不会恨他。这个你说的对。那时候我在香木镇还有一个哥哥，如果这两天他回来了，那我就跟他一起去喝你的喜酒，一起去见美兰嫂子。明天我就去京城。舒白叫你去的？是我自己想去的，刚刚想好的，去看看舒白还有我哥，然后跟父亲一起回来。明天一早啊，我家的马车就在徐家门口等着你。你的马车？回来的时候路过省城，把宝姑带上，她也该回来。你不会就住北京了吧？我还没想好去不去呢。耍我？但是你要答应我，一定要去刀家。行，我去。好了，放心了。没什么事儿吧？没有啊。那您不高兴啊？哪儿那么多不高兴啊？小翠。哎，少奶奶。明天我们去京城好吗？您去哪里，小翠就去哪里。小翠儿，小翠儿，少奶奶，明天我们不去京城了。好，小翠儿听少奶奶的。没有什么好说的，甭了。大帅，现如今可是民国了，这未经法庭审讯就怎么了？他娘的，这小子自首。我听评书里说了，凡是这种人，脑后有反骨，不能留。忘了，忘了。是。回来。光蹦了还不中，你小子还得带着学校的几个管事的一块儿去，这叫……
啊，杀鸡给猴看。嗯，去吧。啊，是。好个杀鸡给猴看呀！观摩的，还有那些身负管束之责的天使们，走吧。快走！今天叫你们来看，知道了后果。去好好劝阻那些想上街的年轻人。响之后，随着子弹命中那不屈的躯体，出现在徐书成眼里的满是喷溅着的鲜血。那些子弹就好像打在他自己身上，他的精神几乎崩溃。他用来说服学生的那些道理，他认定的理想和抱负，似乎都在那一瞬间被彻底颠覆了。你怎么了？哥，你不用再担心了，我去看过牛兰了，并且我也跟他说，我说我迟早是要回香木镇的。你就不应该来青城。等牛兰这次一出来，你不要风花雪月，也不要拐弯抹角，你喜欢他，就单刀直入地跟他说。你就不应该来京城。我庆幸我来了京城。我在京城几天看见他，比我在香木镇从小到大看到的都多。你看见的那些算什么？我今天下午亲眼看见杀人了，就是火车站的那个刺客，他就死在我的面前。他临死之前，两只眼睛还使劲地盯着我。该不会有事。如果他要是没送你到车站，他就不会有事。可现在他凶多吉少，纽刚亲口跟我说，他可以把纽兰弄出来。纽刚他懂什么呀？他懂。你知道纽兰犯的是什么事儿吗？他杀人。纽兰不是刺客，说他是他就是。刺杀政府官员，那是要杀头的，搁在过去是要诛九族的。
西僧。陆先生啊，衣服洗好了，带上吧。省得到外面没有衣服换。我早就有思想准备了，我呀，巴不得他们把我按同党处决了呢，这样我就可以流芳百世了。你就是因为送我才惹上这么大麻烦，我一定要等你平安出来才行。主管。那个刺客革命党今天下午被枪毙了，我知道，前天不是告诉我你吗？纽兰会怎么样？你真知道担心他吗？你有能力管吗？我想了个办法，你借我一把枪。你要枪干什么？带我去监狱，我用枪劫持狱警头，逼他放出纽兰。你说的对。你死我活，我死换纽兰活。哼，借你一把枪，你会使枪吗？你敢开吗？我敢。开枪给我看看。现在？就在这儿。这不叫你死我活，这叫找死，知道吗？你行，开始有种了，算我没白说你。你准备好了，等纽兰出来，你们俩尽快离开北京。很快就要打起来了，我恐怕也待不久了。不过也好，要不是因为打仗，大帅也没必要答应我放人。还是你行。先生好。这位爷。啊，您好。跟您打听一个人。谁呀？叫徐书成，又瘦又高，在您这儿怎么共事啊？徐博士，您说的是。徐博士是我们这儿国文系主任，教育部的签事，人家可是大官啊。哦，那谢谢您了，不客气。好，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好，等等，拎上东西。找着大少爷了？什么叫找见了呀？我呀，打听清楚了，大少爷在这儿当官，不仅在这儿当官，还在教育部当大官。哎呦，我的妈呀！那书白老爷呢？那一会儿让他们去请不就完了吗？哎哎，你帮忙拿东西。哎啊，不，提溜这，提溜这。您前面带路，前面带路。我给您带哪儿呢？哎呦，你快点，不会站着。易水君子堂的管家大人，徐书成的父不，陆书白的父亲，我没说错吧？错倒是没有错。我问问你，这就是我们大少爷徐书成的书房啊？怎么这么些个闲人呢？闲人，还不快点把这东西放一边儿？对啊，你们还站着干什么呀？还不赶紧帮着拿啊！我来提，我来提，来，君子堂，你找工作。半轮碰见我，我告诉他徐博士做了国文系主任，教育部亲事，谁想这位爷把燕大当成徐家的？徐教授，您来了。哎，您好。管家大人来了。谁？您这府上的管家大人可在楼上呢。谢谢您。这个老陆做事啊，处处维护主子，是不是？主子体面了，大少爷体面了，咱们做下人的不就都体面了吗？是不是？这摆在摆这边的。您这次来是想替您家大少爷好好管理管理燕大的吧？啊，我没有意思要参与大少爷的事情。可您已经插手了。哎，不是，我呀，把这归置归置，我就回乡下去了。陆，哎呦，大少爷，
您跑这干嘛？瞎闹什么呢？怎么是胡闹呢？邱师兄，不好意思啊，乡下来的不懂规矩。挺有意思的，长见识，真长见识。这大少爷，少什么爷呀？你以为这是在乡伯镇自己家里呢？走啊！刘爷，人您领走，但是您得在这儿签个字儿。人是我领走的吗？我是过来接的。人是你们放的。是是是，我知道牛爷您已经把上面全部打通了，但是我们庙小，你也别难为我们。快着点儿，磨磨唧唧的，跑这儿度假来了。也差不多吧，这不是托哥哥你的福吗？干嘛我从小后门出来呀？你还光荣了是吧？你还打算从前门出来？哎，走。我告诉你啊，这次大帅没出面，但是我托的人全是大帅的面子。你要是再敢给我惹麻烦，我看谁能保得了你。那还得看什么事儿。和你一起抓进去那个刺客被枪毙了。真的？什么革命啊，抗议、刺杀，是学生干的事儿吗？你们成天的跟谁较劲呢？你知道这次犯的是死罪，大家都特别的担心你。人家舒白和舒城两兄弟，哎，别给我提什么鲁舒白，我不爱听。你跟他又怎么了？他跟我有关系吗？人家香姐还有爱妻呢。大帅，这都是家乐带来的。大少爷，那舒白呢？扭去呢？扭去？你别一惊一乍行吗？哎呦，这么说，他跟舒荣成亲的第二天，让扭丫头拐子出来，就一直住在扭家。我跟你说不明白。哎呦，不行，我得找他去。哎，老陆，坐这儿，回来。老师，坐这儿。坐。舒白他现在也不一定就在扭家，他没准就也在燕大呢。那呀，我就去燕大找他。你坐去。今天原本应该讲古书新闻的逻辑谬误，想停一停，讲一讲封建家族的奴仆制度。不做批判讲，只想和同学们一块领会一下封建等级制度的逻辑合理性。说到这些，好像应该从先秦春秋的门客制度说起。您是专门伺候大少爷的？是的。哦，那我问问您，舒白少爷为什么不在这儿住啊？也是下来。你刚刚说，是柳兰小姐把陆先生领到京城来的？对呀。哦，我说呢，自从陆先生到京城来，许先生就不开心啊。前些日子两兄弟都这样了。是吗？我不晓得陆先生怎么住到柳小姐家去了。许先生和柳兰小姐本来是好端端的一对，都要结婚了，现在好了，真他妈是生了个孽障。哎呦，喝死我了，喝死我了。到了京城，他到了还是在兄嫂这儿插了一脚。柳兰小姐要坐牢了。您说什么？好像是和陆先生一起出事的。行了行了，我找他去。哎哎，陆爷，你站这儿。燕大学堂怎么走啊？上车吧，一会儿就到。几个钱呢？两个钱。给你一个怎么样？那走不了。我不坐车，我跟着跑，前面带路吧。开始。封建奴仆制度等级森严，且上下有着严密的逻辑关联，但毫无乐趣，
春秋的门客，从表面上看好像是仆人，但却很松散。有些门客甚至不和主人住在一起，相互间充满着乐趣，并且有着生死的利益关联。哎，学生，问您一下，大学讲堂是在那个前面没有左转啊？有个叫陆书白的认识吗？啊，不认识。好，谢谢啊，谢谢。其实秋实今天是来问客的，在我这个讲堂上还有另一位先生，秋实想听听陆先生如何讲呢？我讲，对，陆先生，陆书白，陆书白，陆先生，陆书白是您的父亲，我们刚刚见过的，打扰了。书白，你怎么来了？什么叫我怎么来了？你呀，这会儿就跟我回易水徐门啊，直接奔火车站，走。别。我有课，你该在哪儿上课呀？易水徐门君子堂才是你讲课的地方，你就这么走了？你对得起殊荣吗？我给殊荣写信了，写信管个屁用！你不要脸，我这张老脸呐，还想在徐门要呢？走，走，别，小点声，咱们，你到外边等我，好吧？等什么你？我就不小声，我就要大声，你跟我走啊！你呀。你根本就不明白，明白什么？老爷，把殊荣许给你，那是许一门亲事吗？那是把徐门的整个产业家业都许给你了。你小子，徐门李崇尚，你什么人啊？你爹什么人呢？你爹是个下人，你是我儿子，你是什么人？你连主子跟下人你都分不清。徐家的恩情是咱们一辈子都还不清的。都托在你手上，就是命不要了也得受着。爹，你说的有道理，有道理哈，你跟我走。但你说的是家里的理，你不懂得外边的理。家里的理怎么了？什么叫外边？我告诉你，没有家，什么都是外边。抓好啊！国家是不是有一个家子？国家大不大？没有国家，咱们有家吗？你呀、啊。书白呀、啊，你呀、啊，你不用欺负你爹没有学问，我不懂什么是国家，你跟我走啊！爹，老爷在的时候，你听老爷的，对吧？老爷怎么死的？义父是不是为国家死的？呸！根本就没有脸提老爷。你跟殊荣结婚的第二天，你小子就跑了。扭丫头什么人物啊你？扭丫头是你的兄嫂，你跟她在一块儿，不清不楚的。你这么做，你对起老爷们脸是两码事，什么两码事？这个纽兰是清白姑娘，你们俩在一块儿这就不清白。你听着啊，我跟你回家就是回家守着，对吧？现在三从四德你人都不讲了，我回去守一辈子。你觉得你欠徐家的，我也觉得我也欠徐家的，但有些道理我一时半会儿跟你讲不明白。你爹我呀，今儿豁出去。你让我彻底明白明白。你跟我走，我给你讲明白。嗯，走。吴教授，诸位同学，失礼了。这是我父亲。爹，你坐。吴教授。刚才我出门的时候，您让我回答问题，现在我可以说吗？好，请。我知道，今天吴教授为何要讲春秋门客，
封建等级。吴教授出身西学世家，自然不知道我和我父亲的困境。易水徐门四代大儒，就我父亲一个人没有读过书，就我一个人离经叛道。我和我父亲就是易水徐门的门客。爹，你可以坐下。你就当这是君子堂，只不过这儿的学生个子高一点，知识多一点，你如果不坐，他们也会局促。今天书白在这里讲三个人。第一个人叫豫让。周威烈王23年，赵襄子杀死智伯，智伯的门客豫让说：“是，为知己者死；女，为悦己者容。”随后，踏上了刺杀复仇的道路。豫让先入宫，受阉成为行人，行刺失败，父吞火炭，弄哑自己。行乞于街市之上，行刺又失败。豫让埋伏在赵襄子必经之路，行刺还是失败。豫让绝望，求借赵襄子衣袍，对衣袍连击3下，后伏剑自杀。这就是门客，命都是主人的。我也是门客，我也应当如此。但是豫让在做智伯门客之前，曾是范氏中行氏的门客，范氏中行氏皆被智伯所灭。豫让非但没有为前主复仇，反而为后主尽忠。诸位同学，有谁知道这是为何？讲。范中行氏待豫让以寻常门客，所以豫让以寻常回报；智伯待豫让以国事，所以豫让以国事行为回报。说得好，坐下。寻常人就过寻常人的日子，如果做一个国士，就要以生死报国。接下来我讲第二个人，第二个人叫徐简伯，易水徐门第四代掌门，我的义父。前朝翰林，御赐尚书房行走，一个国士。1905年，科举废，我义父见死在京城。愚钝吗？科举视读书人为国士，科举死，我义父命报之。那年我第一次来京城，那时候我还小，在京城只待了一天，便送我义父的尸身回了乡下。从那天起，我天天都想来京城。这次我终于来了，可是燕大不容我，我义兄书成天天让我回家。思前想后，我决定回家，拿了火车票，到了车站，碰见了今天我要给你们讲的第三个人，也是一位国士，一位国家的门客，
他坐在我身边对我说，教育固然重要，但是国家积重难返，大丈夫率性而行，当断则断，不如以一己之命换民贼之命。这番话讲完不到十分钟，他血溅五步走，死在我面前。到现在我不知道他的名字，我从车站一路回来，我想明白了我为什么要来京城。